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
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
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方法，壓制興奮，故作天真，再突然動身。真感激你在難追時，為我及時贈送心事。可惜跟你實在最易，盡情談世事。何時學會編織感性刺激說話，加速接近？你太懂得煽動情感，無情像我一早知應變